个同修，就是他梦见师傅在梦里给他看图腾，然后呢，那个师傅您说莲花在挺好的，然后那个同修他一直担心莲花不在，然后又问师傅莲花很好吗？师傅又说不太好。后来同修问他的业障比例，师傅说75%。师傅就很和气的跟他说，说嗯，之前跟你们说过，好好念经做功德很容易消掉的，一年里就是不用担心，很快会降下来。同修他想问，就是业障升得这么快，是和他最近这个业障爆发有关系吗？完全有关系的，非常有关系。哦，就是说任何一个人，任何一个人业障爆发的时候，他的比例会升上，就是一个人都有温度，平时是37度、36度，对不对啊？但是我但是你这个伤风感冒的时候，它的温度就会上升啊，就发高烧啊，嗯，啊对不对啊？只是上升呀，业障也是这样，业障每个人都有一点的，不会完全没有的，听得懂吗？十以下，哪怕7啊、8啊、9啊，你还是有业障的呀。所以为什么叫带业往生呢？总归是有业的呀，明白吗？嗯，明白，师傅。你师傅您在梦里接着跟他说，让他穿一点白色、浅色的衣服。但是之前打通图腾的时候，当时师傅是说棕色、咖啡色的。那同学现在应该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呢？在梦中说他应该穿什么了？梦中说的是白色、浅色的，就是之前打电话是棕色、咖啡色的。梦中说比较准的，嗯，好。哦，嗯，好的，感恩师傅慈悲开示。嗯。